My chair, my chair. Hello，欢迎光临。今天你是预约什么服务吗？洗头啊，洗头的话，一定是因为外面下雨了，对不对？OK，那我们就来洗头吧。我先帮你的头发打湿哦。再来，这个是洗发精。我帮你搓泡泡哦。水温还可以吗？再来，这个是润丝哦。我们冲水哦。舒服吗？帮你摇一下耳朵。我们吹头